超莲和好闺蜜薛凯琪一起搞怪自拍，薛凯琪在后面还拽着何超莲头发，两人玩得不亦乐乎，大嘴特效弄得根本看不出原本漂亮的样子，丝毫没有美女包袱，真是放飞自我呀。不少好事的网友还让窦骁来管管自己女朋友，而作为男朋友的窦骁也免不了与何超莲一块放飞自我，两人曾在万圣节当天扮演南瓜跳舞搞怪，这恋爱的酸臭味也是没谁了，小伙带大家一起回顾下吧。阿嫩阿嫩一棵葡萄树，阿嫩阿嫩绿的刚发芽，蜗牛背见那重重的坑啊，一步一步的往上爬，阿树阿上养只黄鹂。